喂，大家好啊！最近听说《大话西游》很火啊，我也给大家喊一首《大话西游》送给大家。在戴上这个金箍之前，你还有什么话想说？曾经有一份真诚的爱情摆在我的面前，但是我没有珍惜，等到了失去的时候才后悔莫及。尘世间最痛苦的事莫过于此。如果上天可以给我一个机会再来一次的话，我会跟那个女孩子说，如果非要把这份爱加上一个期限，我希望是。TB 战话西游，山外青山楼外楼，多少次战飞猛去，再见不到你温柔。下凡是意中人，500年前的一座坟，不服仙也不服神，却没能留住你的魂。是我太过可怜，放不下这孽缘，最感恩的语言让我再爱你10000年。这一次我要赢，然后一路西行，我已忘了我的名，却没能忘了你的情。那是前世欠的债，也算是一份无奈。这一次我怎会败了，看了祥云还在。我不想让你去哭，再戴上了这金箍，我不想让你看我输，才不愿做那你的夫。世界没了至尊宝，却只有你会去找。我死后长生不老，却再见不到你的好。在我心中那滴泪，像是我心中的罪，没你爱的干脆，我怎能爱你才配。怪只怪我放不下，只留了一句空话，凌霄殿我都敢踏，却没能放下牵挂。看着满天风沙，好想给你一个家，一朵相思的繁花，可惜已不再是他。你在追我在逃，这是我写的歌谣，相约过的奈何桥，你我却路同一条。再抓不到你的手，因为我心在颤抖，这一路我向西走，却变得像一条狗。我被败给如来，头却不敢再抬，这滴泪在心头埋，你到底明不明白？我败得丢盔卸甲，不敢有其他想法，只能怪我这么傻，我看不出的真假。再来一个500年，让我再续这份缘，说了无数的谎言，却没能把情丝看全。对不起我爱你，为你再写这一曲，对不起我放不下你，奈何这管断情笔。这一棒我断了8方，觉得自己好脏，愿意用我这3张再换这一次月光。我成了齐天大圣，仙界真的好痛，感觉自己好没用，只送了那一场梦。谢谢这个